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七浪房车的张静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辆 V80的短轴中顶，整车长5米，宽2米，高是2.345米，满足国料的排放，上蓝牌 C 照即可驾驶。搭载的是上汽派 2.0T 柴油发动机，6 AMT 的变速箱。我们看一下整车的一个外观，上方是3乘2.5米的遮阳棚，白色的户外灯，下方电动踏步，净水箱，这是一个户外淋浴啊，这是一个户外淋浴。我们把备胎放在这个位置，是因为底部安装了12伏的行车驻车变频空调，我们的压缩机和散热风扇安装在原车的原备胎的位置，所以说把备胎现在安装在后门上。左后门安装了玻璃钢的爬梯，这是逆变器的一个排风，是电外插，现在正在通过试电给电池充电。净水箱的加水口，我们在净水箱的加水口里边配备的都有这个12伏的点烟器，这样的话我们用户就可以通过12伏的一个水泵给水箱加水。这是一个冰箱的一个排风。我们现在进入车内，看一下这个车的布局和配置。来到中门，这是一个4座的布局，合载4人，前2后2。我们的副驾驶是可以360度旋转的。中排是一个可变床的双人卡座，前边是一个可拆卸的圆腿商务桌子。这个桌子按照客户的要求做的和后排的双人卡座，它的长度是一样的，都是85长。我们驾驶舱配备的都有这个隐私帘，这样我们在晚上驻车休息的时候可以拉上窗帘，这样保持我们车内的一个隐私。多功能的一个方向盘，6 AMT 的变速箱，液晶导航大屏。在驾驶舱的上方是一个19寸的吸顶电视。我们在打开电视的时候，首先你要打开控制面板里边电视的按钮，然后长按开机键，蓝屏说明它正在启动。上方是开放式的一个储物空间，这个是电子的温度计，现在洛阳的天气是8度3。在中门的上方就是我们整车的一个控制面板，可以显示我们清水和灰水的一个百分比。这是逆变器的一个开关，汇轮计显示电池电量的，这个车是400安的锂电3000瓦的逆变器。尾部是一个后横床，现在床板和床垫还没有做好。我们正好也可以看一下这个储物空间是有多大。下方安装了有电池和逆变器，所以说其他的位置都是一些储物空间，包括这边也是一些储物空间。上方在床的上方是一个12伏的行车驻车变频空调，400安锂电池充满电的情况下，我们最少可以保证使用10个小时。床的两侧是开放式的一个储物柜，我们也可以根据客户的要求，就是储物柜都加上柜门。这是安全锤，这是里边安装了一个索爱的回音壁，连接我们电视的。这是一个开放式的卷帘门卫生间，里边是不锈钢的水盆，我们的水龙头也是可以当花洒使用的。2个杯托可以到时候放一些牙具。下方这是我们利用空间做了一个储物柜，这样到时候我们可以放一些洗发水、洗发膏，或者都可以放在里边。然后这边是我们水龙头的一个检修口，化妆镜、开放式储物柜，以及带灯的一个换气扇，非常方便。在主驾驶的后方
这是我们的厨房区域，85升的12伏冰箱，上冷冻下冷藏，冷藏区域也是比较大的。这是800瓦的电磁炉，以及我们防水的一个220伏的电源插座，以及12伏的一个点烟器。上方是微波炉，可以方便我们在旅行过程中热一些饭菜。在中门，我们安装了有一个推拉的左右推拉窗，这样我们不管是在行车过程中还是在驻车过程中都是可以打开的。里边配备的有这个防蚊。在中门的双人卡座下方，我们安装了有一款可以外置的抽拉燃气灶，同样呢也是大家可以选装柴油炉的。打开后门，我们可以看到在尾部安装了一个3公斤的洗衣机，这样我们在旅行过程中也是可以比较方便、比较舒服的去游玩。然后这里边都是一些储物空间，空间还是比较大的。整车我们配备的是一个400安的锂电，3000瓦的逆变器，12伏的行车驻车变频空调，以及我们冬天取暖用的水暖气暖一体机。我们的水暖气暖一体机安装暖风机，安装在这个位置。这是我们的控制面板，长按控制面板5到6秒就可以启动，以及暖风机的一个开关。暖风机的开关是风扇，它是分为3档的，都是可以调节的。整车搭配的是一个浅色系的一个家具，看起来比较的温馨。对，在床的上方，客户选装了一个350的一个双向换气扇。好，整车的配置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里。想了解更多详情，我们可以在评论区打下来，主播看到后会一一回复大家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